大家好，我是一化。冬季是感冒咳嗽高发的季节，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这几天零下4度，很多朋友这个时候就容易感冒咳嗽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化痰止咳的食疗方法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准备300克的金桔，加入一些食盐和一些面粉，再倒入1碗温开水，用左手搓掉表面的果蜡，因为面粉有吸附能力，可以吸附表面的一些杂质和细菌。用手多抓洗几遍，再换几次水，直到水变得清澈就可以了。然后用手掰掉金桔的这一个蒂，再用刀对半切开，分成2半，然后拿一个牙签把里面的籽去掉。全部去掉之后，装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柠檬，将它切成厚一点的片，放入柠檬口感会更好。切2到3片就可以了。锅内放入1勺温开水，再倒入100克的冰糖，开大火将冰糖炒至融化。把金桔倒下来，继续开中小火将它煮开。煮开后扣上盖子煮20分钟。时间到啦，接下来我们用铲子轻轻翻动，一直开中小火慢慢熬，熬至水分慢慢蒸发。金桔变成这样的透明色，汤汁慢慢的变得粘稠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在里面放入3片柠檬，将柠檬汁炒出来，把柠檬压到里面让它煮，加了柠檬味道会更好，而且更容易保存。最后再倒入1勺野蜂蜜，蜂蜜可以治疗肺病，有非常高的营养价值，促进消化吸收。再煮1到2分钟就可以出锅啦。这样看着是不是非常的诱人？吃起来也特别的软糯鲜香。接下来我们把它倒在一个密封的保鲜盒里面，冷却后放冰箱冷藏保存。这样做的蜂蜜金桔膏对治疗感冒咳嗽非常的有效，吃起来也非常的健康又放心，没有任何的添加和防腐剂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每次食用的时候可以放3到4颗，吃起来也非常的方便。可以一次多做一点，放在冰箱里冷藏备用。用开水冲泡，食疗的效果会更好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并转发哦。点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每天都会发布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们下期视频见，谢谢您。